很多人都说，自从他开始打篮球以后，就慢慢有了以下的改变，而且随着喜欢篮球时间的增长，喜欢干的关于篮球的事情也越来越多。下面小编就列举以下12件，小伙伴们看看自己看过几件。Crossover 1，几天不打球就会觉得浑身不自在，兴致一来，不管在哪儿都会玩起 Crossover， 手中无球不要紧，心中有球才是最高境界。球场边观战2，无论是什么时候路过篮球场时，都会不自觉地停下脚步，看看正在打篮球的人，顺带点评下打球的人的表现。摸高3，无论身在何处，都能找到摸高的目标，比如教室的门框、路边的树枝，喜欢幻想自己凌空扣篮的模样，是背后换手还是战斧式，自己想着算。林书豪扔纸团4，喜欢用非常标准的投篮姿势，只是为了丢一个废纸团而已。篮球服美女5，对穿球衣或打篮球的女孩好感倍加。科比6，有一个自己非常喜欢的 NBA 球星，在球场上最喜欢模仿偶像的各种招牌动作。打篮球7，不管自己有多累，碰到多么不开心的事，只要一踏上球场，就能忘记所有的不开心，立即投入战斗。下雨天8，非常讨厌下雨天，因为地滑没有办法打篮球。跑步9，老师让你跑个1000米，可能会要死要活的，但是一说到打篮球，就是打一整天，流再多的汗也不觉得累。夸奖时，听见别人夸赞你的动作有点像 XX 我偶像，就会很得意，很开心。拍球11，走在路上，听到拍篮球的声音，会感觉特别亲切。美女观战12，打篮球时，只要看到有女生看过来，就会觉得她是在看自己。有人说，上面这些都是一种病，一种爱篮球的人都会得的病。各位小伙伴们，你们得过这些病吗？不管自己有多累，碰到多么不开心的事，只要一踏上球场，就能忘记所有的不开心，立即投入战斗。下雨天8，非常讨厌下雨天，因为地滑没有办法打篮球。跑步9，老师让你跑个1000米，可能会要死要活的，但是很多人都说，自从他开始打篮球以后，就慢慢有了以下的改变，而且随着喜欢篮球时间的增长，喜欢干的关于篮球的事情也越来越多。下面小编就列举以下12件，小伙伴们看看自己看过几件。Crossover 1，几天不打球就会觉得浑身不自在，兴致一来，不管在哪儿都会玩起 Crossover， 手中无球不要紧，心中有球才是最高境界。球场边观战2，无论是什么时候路过篮球场时，都会不自觉地停下脚步，看看正在打篮用非常标准的投篮姿势，只是为了丢一个废纸团而已。篮球服美女5，对穿球衣或打篮球的女孩好感倍加。科比6，有一个自己非常喜欢的 NBA 球星，在球场上最喜欢模仿偶像的各种招牌动作。打篮球7，篮球的人，顺带点评下打球的人的表现。摸高3，无论身在何处，都能找到摸高的目标，比如教室的门框、路边的树枝，喜欢幻想自己凌空扣篮的模样，是背后换手还是战斧式，自己想着算。林书豪扔纸团4，喜欢